大家好，这里是3分日记。今天分享卫生间马桶冲水没劲的解决小窍门。我们卫生间的马桶时间久了可能会出现一些小问题，比如这个按钮失灵，按了没反应，或者是冲水变得没有劲，一次还冲不干净。其实这些问题不是马桶坏了，只需要动一动这里面的几个小机关就能够轻松的解决。先来看一下冲水没有劲的问题。冲水没有劲，一般是水的压力小了，而水压小了，可能是水量少了。我们拿掉水箱盖子，在这个地方是可以调节存水量的地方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浮子是可以上下活动的。当水放到这个位置以后，浮子会飘起来，然后进水就会马上停止了。这个浮子上有个螺丝，是用来调节水位高低的。还有的型号马桶拨开这个下面的拨片，整个浮子可以在这个立柱上上下移动。我这个型号的只能调节这个螺丝。现在水位是在这个位置，我们来调节一下这个螺丝，让浮子的位置变高，这样水箱里存的水也会越多。现在浮子调高了，放一下水试试。可以看到现在的水位变高了很多。现在在冲水，水量变多了，冲劲也变得更足了。如果我们的马桶冲水劲很大，觉得水箱里的水太多了，也可以通过这个地方把浮子调低一点，这样也能达到省水的效果。现在再来看一下按钮没有反应的问题。我们看一下水箱盖的反面，这里有2个立柱，它们是对应的顶在这个冲水的开关上面。当这个立柱因为松动了，撑出的长度不够，我们按下去，这个开关不能一次按到底，冲水就会没有反应，而且冲水也会变得没有劲。我们只需要把这个立柱撑出来的长度调节一下，把这个螺丝拧松，调节一下长度。调节长一点之后，再盖上盖子来试一下。现在我们冲水一次就能按到底，水流又大，劲又足，不再有冲不干净的困扰了。如果你有更多的想法和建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，也欢迎分享转发，好帮到更多人。谢谢大家。